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菜菜。我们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种超推荐的保冰箱种植法。夏天真的越来越热了，有很多喜欢在家里面种植芽菜的朋友，每到夏天呢都会遇到困扰，尤其是当温度超过了30度，种绿花椰菜苗就变得好困难，甚至很多人都暂停种植了，真的好可惜。我们尝试了很多方法，像是放在阴凉处多浇水，或者是用风扇来降温，虽然会成功，但实在是太麻烦了，种个芽菜就变得像是在养小宝宝一样的辛苦。有一次我去露营回家，在整理保温箱的时候发现里面的冰袋居然还没有融化。我灵机一动，那为什么不试试用它来当作种植芽菜的环境呢？一试之下，成果惊人，不但绿花椰菜苗